大小朋友都爱吃的。6道自制小零食，好吃到原地转圈圈。第1道，以后土豆买回来不要只会炒或凉拌，孩子都吃腻了。像我这样做到椒盐土豆条，咸香酥脆，真的好吃到没朋友。首先将地里挖的土豆切成长条，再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加入长江来的水清洗一下，洗掉多余的淀粉，控干水分，往里加2个我的蛋黄，1大勺淀粉，1把黑黑的白芝麻，给它抓拌均匀，使每一根土豆都能裹上一层粉。5成油温开始下锅，一定要开小火慢炸，炸至金黄酥脆，捞出备用。另起锅放18粒花椒，适量干辣椒，一起煸炒出香味。倒入炸好的土豆，调味只需放2勺椒盐粉，撒点迷人的小葱花，随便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椒盐土豆条，焦香酥脆，大人小孩都喜欢。学会了你也在家动手做起来吧。第2道，我告诉你啊，如果你在家经常做饭，这道豆腐的新做法你一定要试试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首先1块比我还嫩的豆腐切成小方块，先裹一遍鸡蛋液，再沾一层淀粉，油热下锅煎，中小火慢煎，煎至8面金黄备用。放葱蒜炒出香味，下入豆腐，调味放椒盐粉或烧烤料，翻炒入味，最后加青红椒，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豆腐焦香美味，特别好吃，你也做起来吧。第3道，饭店的椒盐大虾小朋友们都爱吃，今天教你在家做，个个酥脆特别好吃。先将洗净的大虾剪掉虾头，拉出虾线，再给大虾开个背，方便入味。然后像我这样撒上一层薄薄的淀粉，这是大虾酥脆好吃的关键。锅中油烧热，直接倒入大虾，煸炒至大虾表皮酥脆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把蒜末炒香，再倒入大虾、青红椒。好吃的关键是放1袋这个饭店都在用的蒜香椒盐粉，平时还可以用来做孩子爱吃的椒盐鸡翅、椒盐排骨，味道都很不错。最后只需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学会了以后，在家就能做出比饭店还好吃的椒盐大虾。第4道，你敢相信吗？把平时拿来炒菜的大蒜放锅里煎一煎，出锅的瞬间变成一道地方经典美食，外焦里糯，比红烧肉还香。一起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8毛1斤的大蒜一半一半的掰下来，加入我家的自来水浸泡10分钟，然后再控干水分，碗里打1个公鸡蛋，搅拌均匀备用。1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能让我开心一整天。这个视频你就点1个吧，辛苦大家了。锅中油热，倒入大蒜，小火慢慢煸炒，将大蒜煎至蒜皮裂开，蒜肉微微焦黄，像视频这个样子。再放入青红椒炒出香味，然后放入椒盐粉，给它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大蒜新吃法，咸香味美，下酒又下饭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孩子说想吃鸡翅，不要再可乐了，学会这个新吃法，外焦里嫩，孩子一口一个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5块钱鸡翅打上花刀，方便入味，加葱姜、生抽、料酒、蚝油，调味就是放1袋蒜香椒盐粉，用它还可以做椒盐虾、椒盐排骨都很好吃。用我的手抓匀腌制20分钟，再加入1勺淀粉抓匀，让每个鸡翅都裹上一层薄薄的粉浆。热锅凉油下入鸡翅，小火慢煎，煎至4面金黄熟透即可，满屋子都是香味。下班有时间也放下手机，做给孩子尝尝吧。第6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玉米捡回来不要再煮着吃了，可以像我这样做成椒盐玉米，外酥里嫩的，全家都爱吃。首先水开，倒入玉米煮熟后捞出沥干水分，然后再放3勺淀粉和2个鸡蛋，再用筷子搅拌均匀。另起锅油热，倒入玉米，开小火慢慢煎到表面金黄，再均匀的撒上椒盐。家里条件好的，再放1把葱花翻拌均匀即可开吃。喜欢就点个赞收藏起来吧。